关键帧。我们在剪辑上呢，我们可以设定 A 点到 B 点，让它产生一个参数的变化。那这个在影像上，我们都是以帧为单位。那在这一帧它产生的一个关键性的变化，我们就称为关键帧。好，那关键帧在哪里呢？来，我们打开剪映，导入一张照片或是影片。好，当我们点击影片或是照片的时候呢，它在右上角这里会出现一个菱形的加号，那加号代表的就是增加关键帧，那减号代表的就是拿走关键帧，就是把原本的那个关键帧取消。好，那这个是关键帧的部分。那它可以产生什么样的一个变化呢？它可以做放大、缩小、移动、旋转这样的一个效果。那它可以使用的地方也很多，在剪映里面，包含像图片、影片，不管它是在主轨或是在画中画的部分都可以使用哦。然后不透明度、文字、贴纸、音乐、音量、滤镜、调节、蒙版、色度抠图，那这些都可以使用关键帧在里面，然后让它产生更多的一个变化。那每一个部分它产生的效果会有哪一些呢？以图片来讲，就我们刚讲的放大、缩小、移动、旋转，这是图片的部分。那影片也可以做这样的一个效果，放大、缩小、移动、旋转。好，那我这边会介绍包含像不透明度的关键帧的使用，那文字跟贴纸你可以看我们前面的介绍，那音乐音量的部分，还有滤镜调节，那蒙版跟色度抠图的部分，我们后面在这个相关的单元会再做详细的介绍哈。图片或影片的这个不透明度的设定，我在前面这个点我已经先打上关键帧，那我后面这个点呢是我的第二个关键帧，我在第二个关键帧这里直接设定不透明度，然后我直接调到零。OK， 那这个是不透明度的设定，相对的我也可以在后面再设定，帮它的不透明度再把它拉回来。好啊，这有什么作用呢？这个在我变黑的这段时间，我就可以加照片、影片或是文字或是一些贴图或是一个效果哈，让我们的画面产生一个渐变的感觉。那这个是有关于图片或影片我中间调整不透明度那产生的一个变化的效果。好，那音乐音量的部分也很简单。好像这个音乐的部分啊，我的设定方式也是一样哈，我希望它变小声的地方先打上一个起点，那我中间这一段我可能也打上一个，我希望它的音量是更小的，那我到后面是再来做恢复。那这有什么作用呢？有时候我们在录制影片的时候，有一些讲话的片段，好，我们希望那个背景音乐是降低的，然后让人声能够出来，那我们就会做到这样的一个设定。那以中间这里来讲，我可能直接设定音量是在10，好，类似这样。OK， 那这个是音量的设定的部分。那滤镜跟调节，滤镜的调整，哦，不是很明显，但是可以看得出来它还是有一个变化。好，那这个是滤镜调节的部分，这个调节也是，我把调节整个画面拉出来，它是，好，那这个就是调节的一个变化。那这个东西我们很常用到，因为关键帧主要都是跟其他的东西做一个合并在一起的一个运用的部分。单纯只有图片或影片的运用，把静态的图片利用关键帧产生一个动态的效果。比方说我直接用这一张，这个是长形的，你可以看得到它是长形的一个
图片的部分，那我借由关键帧，我可以在起点终点，好，让它产生一个位移的效果，像这样子，好，让它产生一个位移的效果，那就可以让你的照片看起来是比较动态的一个感觉。好，那旋转的部分呢，就是我们直接在关键帧上直接做一个旋转的动作，比方说我直接用这张照片做旋转，那我用两根手指头去旋转它，调到一个角度，那如果你觉得这样子调太慢，有一个编辑，这里有一个编辑，你就把它转更快，会更方便，看你要翻几番都可以，然后再回来。好，自己按这个编辑里面，它有旋转，自己去调整你要的角度，因为它按一次就是直接90度90度。好，以上就是关键帧的使用。